台南之主陈俊霖、陈华勋以七十四号机台进行备战，请至主控台领取备战表。接下来我们要颁发国中女子双人赛获奖名单。国中女子双人赛第一名，志强国中范宇勋、李于柔。第二名南雅国中陈彦霖、杨丽琴。第三名志强国中十加一周瑜静。第四名关渡国中吴佩杰、许桂芬，抱歉，不知道有没有念错。第五名东兴国中杨乔怡、张艺涵。第五名中立国中张云珍、张永涵。第五名志强国中林子涵、黄奇恩。第五名大鲁国中曾宇轩、刘应林，请以上同学到五块钱，五块钱，请颁奖。这个奖项我们请到中华民国竞技飞镖总会副秘书长来为我们颁奖。台南之主张国宇、张扬琴，以至八二一台各站，请张国宇至主控台举个代表。